最近我们家真是多灾多难，老公的妹妹和她的男朋友前几天竟然一起去飙摩托车，双双骨折。我们一边担心他们的伤势，一边还得去参加长女的生日派对。那场派对大家轮着同喝一瓶8+1，也不知道是谁病了，反正病毒就是这样悄悄地传开了。婆婆先倒下，我紧随其后。昨晚我难受的几乎整夜没合眼，后来老公给我喂了一种药，说是止痛的。我一觉睡到下午3点多才醒，等到我睁开眼，他又端来一堆药，语气笃定地说：“把这些吃下去，再睡2觉就好了。”他还从超市带回来了满满一袋罐头，特别郑重其事地对我说：“生病的时候就要喝罐头汤，容易消化。”我当时真的哭笑不得，既想反驳他，又觉得被照顾得实在太甜蜜。我忽然意识到，可能在这边，鸡汤罐头就像我们小时候生病时家人塞给我们的黄头罐头一样，都是一种带有温度的心理安慰。它不一定真的能让身体更快康复，但那种有人记得你、在意你、想让你快点好起来的情绪，是任何药物都代替不了的治愈方式。生病的时候，人反而最能察觉到的是自己被爱着。老公还告诉我说，他去买药的路上，顺便把婆婆的护照也送过去了。我一听立马急了，因为我为这次带大家回国还准备了很多小物件，比如可以夹护照和登机牌的专用夹子，还有婆婆喜欢的粉红色拉杆箱，还有打包衣物的小口袋，全都是没有交到她的手上。我特别怕她一着急就自己下单，因为早在4月份的时候，我就看见她在沃尔玛的 APP 上把拉杆箱加进购物车了。老公一口一口的给我喂饭，吃完之后，我立马就去翻了那堆快递，真的很难找。我一个箱子一个箱子的翻，很多盒子里装的东西我都忘记了自己曾经买过。最后终于在一个角落里发现那个粉红色的拉杆箱，可它偏偏被卡在一个死角，怎么都拿不出来，只能等老公来展示他那传说中的理货艺术了。这一刻，我忽然觉得，原来生活就是这样，在生病、疲惫、混乱中，突然就被无用的细节暖了一下又一下。那一盒没什么营养的罐头汤，那一个找不着的拉杆箱，那一句“你睡吧，我来找”。我们常以为生活的意义在于拥有结果，其实很多时候它只是藏在这些不被记得的小努力里。鸡汤罐头也许治不了感冒，但它治得了孤独。护照夹也许用不了太多次，但有人替你准备过一份心思。那一份心思早就跨过了国界与病痛。原来被爱并不是总是轰轰烈烈的，更多时候是有人在你病得模糊的时候，替你想好了药、护照和回家的路。It's not about food, not about food.